今天我们2个南方人带大家逛逛东北早市，看看到底是不是网上那么回事啊？走。好多人啊！我的妈呀，大早上6点这么多人，全是那个吃的太多了，不知道从哪一个下手。这馒头8毛。 包子和大饼子都是2、3块，这个4块啊，这个是5块啊，5块钱5个卖的也好。这个我吃1块52个，这么大，约肥不要钱，这2个干完可以回家睡觉。乍一看，我以为自己回到小时候的物价。按斤卖的吗？这哪吃得完？可以买单1个的啊。可以。我告诉你老弟，处对象能吃好的，这用教吗老弟？吃咱家小肉瓜。怎么卖？他早上给我搞社恐的。大爷，我告诉你啊，咱家帮你们不吃的不爱打卡，让你们打的稀碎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还打卡呢，打的稀弄。我们社恐来到这里，别人朝你讲话，你就不好意思不进来。后面几家店咱们几乎都不敢对上眼。豆腐脑怎么卖？3块。咱今天也是吃上咸豆花了。我天啊！虽然南方吃那个甜豆腐脑，但我觉得这咸豆腐脑也好吃。再来一个包万物，都快包不下，才13块。哇！哦，这里面有洋葱，很香。平时都是在网上看的，这回是真的全给我吃到了。要住沈阳了，不走了。谁敢信？走到后半段才是精彩的开始。这样一串，你们猜猜多少钱4块4。我来这个没吃过水果，4块钱。怎么卖呀？15块1斤。对。刚才这真得货比3家，这更便宜，10块3斤。真的假的？8毛1个。蔬西瓜怎么卖？1颗8毛啊！吓我一跳！这个8块钱1盒啊！哎，对。南方按个卖，北方按斤拿，咱也算是见识到了。豆角。2块1。拿下。2块钱3个，哇塞，这手工。10块钱8个。最后买了一份驴打滚。还有玉米粒。吃不完根本吃不完。早市去了1个小时，回来约了6小时。早市不能随便去，我要继续睡。